那个点的那个所谓的原住民传统文化或原住民传统宗教，因为你要讲传统，你讲是一百年前的还是三百年前的？不同的部落、不同的族群，一定会互相影响嘛，互相影响。那重点是什么？重点是，即使原住民他的传统文化、他的传统宗教，或许跟大社会互相冲撞之后，他可能会产生一些变化。可是尽量是什么呢？尽量是他自己做选择，尽量是他自己做选择，他会慢慢做调试。比如说我讲，那是最简单的，比如说我们布农族很好玩的，我们的很多传统技艺应该是社技，可是有的时候社技开始的时候怎么开始的，你们知道吗？来，我们来祷告一下。OK， 那你可以发现，布农族这个族群啊，某些地方他们在做调试嘛，他们在做调试。当然我是预测啦，因为其实因为原住民基督宗教化的这个影响其实蛮大的。那最近很多文化复振，包括宗教信仰的复振的工作虽然蛮多的，可是到底能够支持多久，那就不太行了，也只能够顺其自然。好，那大致上我今天分享的部分到这个地方，那不知道各位同学们有什么问题要问，或者是有什么意见要大家彼此交流的。别那么客气啊。老师，我以前有学过人类文化的那个，然后有人类文化学，然后有一次老师给我们看一下那个，就是原住民的那个传统，他们有一种祭祀，就是教祖先的灵魂可以来。我想请问他们是这样做的，还是这样做的？因为我不太确定你讲的是那个达悟族的吗？对。OK。那这个其实跟那个台湾民间宗教信仰里面的那个意涵是一样的。想要跟那个祖先对话，会有些招魂的这个意思。你是要特别了解这样的一个仪式背后？对，但是他的目的是什么？还是只是想跟祖先是，他表现他们对祖先的恭敬。那个大家了解一件事情，我刚才有讲，就是说，当然他们这样去召唤这个祖先的灵魂，这种灵是属于这个祖灵的一个部分。OK， 它不是自然的神明嘛？可是，回到我刚才所讲的那套论述，什么论述呢？他一定是那个当事人，或者那户人家，他们有什么事情要解决，然后我到底要靠什么？我到底要遵循怎样的一个规则规范去给你解决？我们自己在世的人没有办法做好决定，那我要去了解这个灵界的规则是什么？所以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遗憾。那这个跟台湾一般汉人社会的宗教信仰的那个意义其实也差不多的，也会有一些。小时候像关洛英啊什么之类的，想办法把那个先人的那个灵找回来的，请那个当地帮忙去对话的，有类似的厉害。他基本上就是要恢复某种秩序了，恢复某种秩序。哎，各位，还有两位同学，好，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把时间那个再交还给这个郭老师哈。好，谢谢。因为我们那个很谢谢那个，我现在应该叫樊老师。那我想说这次请来就是说，并不比较不是佛业宗教的那个哲学意义的探讨。那这一个部分来讲的话，至少让我们了解到一件事情，就是那我们必须要先去尊重，然后去理解。那当然越理解，我们就会越尊重。那以佛教学院来讲啊，佛教学系内部的讲法，我们也容易要注意一个问题，就是佛教界在去跟人家讲，就跟外面对谈的时候，你不能够先说人家是外道，那自己是内道，然后别人是外道，那这样就没有对谈的空间了。所以说我们总是要去尊重别人的信仰。那佛教既然谈众生平等，那这个平等的部分不是说
因为我比你高，所以我们大家平等，而是我们要去尊重别人，然后才有所谓平等。那如果没有这个基本的条件，那都会变成一个强力的这样一个对其他的种族、其他的文化啊，有一种歧视的效果。那我们不希望变成那歧视，所以我们不应该去歧视别人。所以我觉得说这次请那个陈老师来，那为我们分享一些我们本来应该要有的那个原住民的基本常识。那除此之外，当然也有属于他自己很多实务上面的一些经验，跟他自己本身的这个文化的背景要教导我们的。那我们最后再感谢那个陈老师。谢谢，因为他讲的去搭火车，所以赶快上车下去。